前滚翻，第一部分完整动作，预备，走。收。前滚翻，第二部分分解动作练习及超薄，预备，双手撑地，手扶颈部梗头，蹬腿提臀，手扶腿，走，起，双手抱脚腕子，勒腿，手扶腰，收。前滚翻在练习及超跑过程当中会出现以下3种需要特别注意的问题。来，再会。预备，手撑地。第一部分最容易出现的问题就是孩子在走的过程当中呢，他的脑袋可能是这个部位着地，所造成的危险就是容易第一握着他的脖子，第二呢这个动作呢就不往前滚了，在这儿直接就卡住了。所以解决的问题，手放在他的颈部，预备，走，就在这儿帮助他掖头。好，回来。第二个需要注意的问题，就是他的提臀及蹬腿的动力方向。孩子在走的过程当中，如果教师的左手不帮助他往前翻滚的话，很容易往两侧翻滚。所以在解决的这个问题的过程当中，左手起到很关键的作用。预备，走，帮助他往前翻转，挡他，别让他过，做分解练习，让孩子更明白这整个动作的清晰，很清晰。第3部分需要注意的就是后半部分起的时候要注意，你的右手护在学生的腰部位。左手扶他的脚背，帮助他起身，推，整个动作就是向前连贯来完成这个动作。